今天啊，改变了一个钓法啊，这是一个大青塘啊，来了一个村里头一个放了5000斤大青鱼，都是十多斤、20斤的啊，咱也没钓过这个东西，不会钓啊，看一眼啊。别叫了，今天我能钓着不？今天我能钓着不？这小院太好了，也有羊，也有羊，调漂。哎，跟我录不录啊？嗯，开始了。咱们我也没钓过这个大乌坑啊，我们东北很少有这种东西，我也就是简单的准备了一个10号的线，然后是6号的直线，有点线等的啊，12号的大钩。哎呀，这线感觉快赶着我的鱼竿而出了。调漂的啊，哎呦，这小给我杆都粗，给我杆干折了，我这有一根巨乌杆啊，都是管别人借的，不行就是把它搂了。哎，鱼不大，20多斤。还没钓过呀，哎呦我的妈，人都说咱这家伙这不行，大了10.0的啊，10.0肯定是我不能，我的目的就是要不我下去，要不与你上来，不说飞超也差不多吧。来苞米啊，学点苞米打握着。先别说话啊，我还有这个呢，我还有这个呢啊，那个算什么？看着没？这玩意儿，哎，我都想来一口啊！就这色儿，瞅着就来了。再来点颗粒啊，都搅和搅和，然后一会儿用小勺往里打。我先找着准度。挺准啊，撇挺准，哎，挺准，对啊 ，OK， 就这是净等上鱼，这省劲儿哈。啊，这省事儿，这扔开就完事儿，爱咬不咬？不用打频率，钓的好像有点那个低了，是吧？还得往上撸两波，要一会儿就压不出来口都。轮不上，这么掏也能跑进去。嘿，撇他妈哪去了？我握打哪去了？哎，这回是我那地方啊，苞米粒轮钓呗。标注点。你找人，你找人。这等人人都。杆架对齐不对齐，差多远那玩意儿？对，杆架是偏左一点。对。看这个，你腿上谁看？嗯。哎，这回这个行啊。你看看这玩意儿了，开杆大吉呀、啊！
看我肝儿，看我肝儿，还给我搂他。哎呀，这大蟹，你还抄网不够大呀？好嘞，这不小哎。贝斯手，十秒。键盘手，没啥劲儿啊。这小套娃都开玩笑呢。那边有大的，你借一下呗。谁说我这线上不了鱼？对，他要是那管着，可劲就。你录没事，一会儿喊你喊你翻喊你那什么的时候，你就没有大潮网啊，没有大潮网啊，我不得第二条，我不得赶紧吗？我不得飞他。这我就没用那大物杆对了，没有那么大劲儿，就像遛小狗似的。张完钩抓紧用嘴，张完钩放回去呗。对，啊。抓紧，抓紧，抓紧，张完钩，不伤取得。那谁呀？要不然给网超给拿过来。那这鱼不用往下水了。不用。不下鱼用，你没网超白水。咱这网超太小了，进不来。一看咱这网超不扯淡的。看啊，报价。看啊，报价二十步啊。看这鱼怎么样？这回来劲儿了啊！这回才给点劲儿啊！连上三条了啊！不是太急眼啊，我这小鱼钓的好。啊。慢点啊。还往里扎呢，水电包间里供啊。这个后面有点窄哈。哎，这大潮网没多大啊，十多斤儿。一会儿钓大大的，有大的没？有二十多斤儿，没有事儿。这是毛架不合上了，口里也没样。我第一口不能让它，不能惯着毛，它吃上钩，吃浮啊。啊？毛的，这腮帮子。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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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好嘞，我操，我都给扛过来了，我他妈服务多到位呀。哎呦我去，那没办法呀，看看这
二票啊，沈阳来的。对对对，挺远的，但是我从我厂子调多少我都高兴。看看这大王宫，瞅瞅这嘎、个，哎我操，咋还打桩了呀？不动声了。北镇报价二里铺啊，这一听就是这么暴躁。第二条。第二条啊，五千斤，一共支了五个人量。哎，干啥活？慢点的，这不动没事儿。对，你都给他保护干了。哎呀，这小劲儿稳稳的。给我这家可来不可来吧？行。哎，这小点啊。这小点就有十斤。嗯，有吗？你放心。好，你不用了啊，我先挑一个。哎，这个干饭料自个儿摘的，我用那棚子。不用你不用坐，哎哎对，不用你不用，哎，不用你站住，你站住。好，哎，这没眼睛，瞎子这是。没眼睛吗？不是咱给他整没眼睛的，这是天生没眼睛的鱼。啊、嗯。哎。经过了一天艰苦努力的奋斗啊，大太阳给我晒的都冒油了，啊，就钓了两条，就是你们所看到的上午钓了两条，就是开竿的时候，那半个小时就连续上了两条，然后太阳一出来就没有口了，鱼就上浮了，最多那边那个哥们钓了六条，这边的哥们钓了五条，然后那边的哥们没钓着。我和那个哥们儿是一人钓了两条，并列倒数第三，哎，倒数第三，二十九，消费688，爆炸！明天还是明天去环岛啊，去北镇环岛钓标鱼，争取给他挣回来，收拾，下期见。